今天是2023年12月31日，再过几个小时，马上就要迎来2024，相信大家应该都坐不住了，因为我们即将要跨禁卡表，跨什么年？明天是大蓝解禁的日子，回归九年，大蓝再从禁卡放宽限一，作为一张强力单卡，大蓝的效果只能用简单粗暴来形容，在场上全部的抹线，效果就这么简短，单卡可以做到一换多，对一些重坑牌来说，大蓝绝对是一张威胁，而它本身也是一张经典。不管是在动画中表现，或是在卡图中的故事，大蓝都非常具有话题性。它的一些设定，甚至比同类型的鱼扫还要来得多。然后，因为它效果是炸全部抹线，这个效果很有识别度，所以当玩家在解释新的卡片，那效果又刚好是这种类型的时候，有时候玩家就会习惯性的带入大蓝，直接称那个效果是大蓝效果。甚至有些卡片，因为它本身名字没有记忆点，那效果是被战破后炸全部抹线，所以就直接被叫成大蓝兽。怪兽的本名是什么，根本就没人在乎。大蓝就是这种等级的存在，有一句话是这样说的，有效的卡片应该有四种，怪兽、魔法、陷阱、大蓝，大蓝是世界上最强的卡片，不可能会输。在早些年环境，主要还是以陷阱卡作为干扰手段，那后宫玩家如果手上握有大蓝，感觉比赛就先赢一半。其实也不止大蓝，其他像是鱼扫也有类似的功能，因此对这种大范围处理后台的卡片，官方是有不同程度的制裁，有些卡片是禁止，有些卡片则是限制，并且会依照环境的变化做出不同调整。而有趣的是，官方的调整似乎存在着一种不成文的规定，自2010后，大蓝、鱼扫、飓风这三张大范围的风只有一人可以存活。2010，鱼扫禁止，大蓝禁止，飓风限一。2011，鱼扫禁止，飓风禁止，大蓝限一。2015，大蓝禁止，飓风禁止，鱼扫限一。然后这个状态就一直维持到今年，到2024以前都是如此，大旋风只开一张。而其中最让人无法理解的是2015，2015这一年禁了大蓝，开了鱼扫。让玩家困惑的是，大蓝是破坏双方的抹线，官方判定为禁卡，而鱼扫是破坏对方的抹线，不会拆到自家，怎么看都比较强，结果竟然是限一，这让许多玩家很不解，为什么孔万敏会有这种操作？为什么？这个问题我也想问。当时比较主流的说法是商业考量，因为当时官方一直想要推零百，那时候零百才刚起步，存在着亏卡以及凑刻度的问题，当时少数有竞技实力零百还是饥渴，饥渴主要是靠技能剥夺以及虚无空间，这是它的强度来源。这牌虽然限制的是两边玩家，但对饥渴方来说几乎是没有负面影响。季波会助攻，而虚无则是因为 P 牌特性，让虚无可以长时间贴在场上。所以严格来说，饥渴也不算是真正意义的零败。狂米如果想推零败，还需要再努力。于是官方决定动大蓝，因为大蓝是无差别破坏，有可能会拆到自己的 P 区，使用起来会绑手绑脚，所以他们就禁大蓝，开鱼扫，先把这个问题解决。这是当时比较主流的说法。那对于开鱼扫，还有第二个考量，一封原则。如果关了大蓝，那势必就要再开张风出来，飓风就不考虑，因为它是魔线回收，性质不一样，所以官方最后选择的是鱼扫。鱼扫不会拆自家，而且更重要的是，鱼扫是常年禁卡，当时持有鱼扫玩家并不是很多，所以官方就有理由把它再版，然后出个复刻包，借此吸引买气。没有叫你买，但你非买不可。挣钱嘛，生意不寒碜。那后面的故事大家都知道，官方持续补强，不断推零败，印了一堆妖魔鬼怪，壮大零百的饼图，到这时候零百已经变成是可以透过自炸或是被炸去做资源交换，炸零百已经是一种公式，于是就有一种说法产生，如果大蓝没有被禁，或许可以帮助零百展开，就如同动画里的妈妈咪呀，开大蓝自炸黄金邪神像，然后邪神像被破坏，特招 token， 再利用 token 上招巨人。开始玩家认为，在某些情境下，除了可以打击对手，还可以帮助自己受益。不过这个是假设性的问题，大蓝跟这些 P 牌没有同时存在过，所以这个假想就停在这里。两个时间久了，大蓝被禁止的说法居然开始被扭曲，有些人居然把大蓝禁止的原因归咎于零百作坏，说当初就是因为大蓝可以炸零百赚资源，第一回就可以动，那如果换成鱼扫，第一回就会卡住，所以官方才禁止大蓝。但是就如同前面说的，大蓝被禁止的时候，零百才刚起步，那时候炸零百不会赚到东西，最多是拆掉错误的刻度，或者是拆掉对自己不利的贴纸，但这个应用只能算是少数，而且通常用的也是亏牌，所以每次看到有人在讨论大蓝跟鱼扫谁比较强，总会有人跳出来说大蓝较强，大蓝较强。然后当你追问他大蓝较强的理由，他就会说因为大蓝是禁卡，当初就是因为自猜大蓝会赚牌，而鱼扫不会，所以大蓝较强。都不知道他在反串还是在开黄腔。那说到开黄腔，跟大家分享一下红心的后续。前情提要一下，两个月前我跟最强的玩具品牌红心又合作，要帮我们推大蓝的东西。一开始他们说会拿公关品让我体验，我以为他们给的是小量，所以就接受了。但谁知道最后他们寄来一大箱，大到完全没办法处理，而且还被家人看到。于是后来我就向观众求救，希望观众可以帮我分摊这些玩具。那过程很顺利，玩具全部都有寄出，然后还收到观众的来信。
观众表示很高兴自己可以帮上忙。说实在的，我很少看到有人主动帮忙，然后事后来信说很高兴自己可以帮上忙。我没有这种应对经验，于是就回他：那你自己要注意，务必量力而为。有上次的经验，这次跟红星合作就做了一点调整，他们送我一套 Plan B， 乱流这种舆情，外观直接把下盘拟真重现，内外采用不同的胶体，外层有拟真的抓握手感，内层则是有强烈的包覆感。前后两个通道，两通道是不同的设计，可以满足多重感受。那这次就比较不好意思了，东西我先留着，我还有另外的用途。先说，这个不是要满足私欲，我这个是一种负责的形态，因为红星有一直找我，那我总要体验过才有办法跟大家分享，对吧？最后跟大家说一下，红星有商品都经过测试严选，他们天天出货，而且有业界最长的一年保固，还有5%加码现金回馈，下方资讯栏有的优惠码以及专属链接，你也来试试吧。